无论是极左还是极右，他们殊途同归，结局一定是走向个人独裁和全面贫困。难道说纽约市民他也想体验一把吗？大家好，我是大卫，我们一起来分析新闻背后的真相。今天是6月27号，我们先聊第一件事。这个纽约市长的初选出来了，这大出人们的所料啊！这纽约市民居然选了一个社会主义者来当市长的候选人。我们看一下美联社的报道。6月24号，初选爆冷，33岁的马穆达尼以民主党非建制派的民主社会主义者的身份，成功的击败了前州长库莫，赢得了纽约市民主党的初步提名。这个虽然说是民主党的初选，但实际上共和党没什么戏，他大概率呢有可能成为市长。那我们来看看他的政纲是什么。一开始听着呢还有那么点意思，越往后越让人害怕。我们先说第一条，这个呢也是让他初选成功的杀手锏，他呢还是收买穷人。第一个是冻结房租和增设富人税，就是支持限制房租的增长，提高高收入社区的房产税率。你说到底不就是劫富济贫吗？那第二个呢是要做免费的托儿所、免费的公交，并推行城市纽约自行经营的杂货店，以及降低生活成本的其他公共设施，包括食堂。第三，这个他关于这个国防与外交身为民主社会主义者，他倾向于削减美国的军费撤回美国的海外基地，而且要退出北约。对于这个移民纽约作为一个美国最大的移民城市，它的政策也很重要。我们来看它的主张，它的移民与边界政策是主张彻底的终止驱逐非法移民，边境的非军事化，这边境的守卫全撤了，人随便来。然后呢，解构移民执法体系，包括 ICE。他这个就属于典型的不要边际，大家随便来了，共产主义了。那这条呢，对于所有的中国人非常熟悉，因为你无论极左还是极右，最终呢都是独裁。极右呢，我们可以举一个希特勒的例子，他的想法就属于是雅利安人是世界上最优秀的，其他人呢都比我们不行都得要撤出，也禁止通婚。这个是他获得权力的一个途径。当他真正掌握权力的时候，就要开始在雅利安人里边寻找不合格的人了。那淘汰的就是光棍处理这个流浪汉呢，先把这些人关起来。慢慢的就要在自己的团队中寻找敌人，谁不够忠诚，谁就要被清洗。那极右是这样，极左一样，像什么斯大林毛巴尔布特都是这样。毛在发现自己的权力被刘少奇大规模的这个争夺的时候他不高兴了，干脆把所有的政府机构打翻，公检法打翻了，公安局长都杀了。那真正谁来执行这个纪律呢？那一定是他领导的红卫兵。所以说呢，各地成立的什么革命委员会，把原来的省委书记、省长、市长、市委书记、公安局长、检察院检察长全抓起来基本上呢，要么斗死要么关起来。那有一些这个基层根本就没有法律了。这个其实是就是极左。极左告诉你一个好的口号，说咱们杀富济贫，最终的结果真正掌握权力的人，他又成为了富人，穷人呢仍然是没有翻身机会。无论是极左还是极右，最终都是在内部寻找反叛者、不忠诚的人，互相杀戮，整体贫困，最终呢是饥饿。我相信纽约这次只是爆了个冷，在年轻人投票比较踊跃的情况下，他暂时领先。那未来的半年那就要看纽约的成年人，或者说纽约的一些成熟的富人能不能发挥自己的力量。我相信呢，库莫仍然还是有机会的他接下来呢要以独立参选人的这个身份来参选。
那我们再看第二件事，就是中国公布的2个关键数据，这个呀和每个人都息息相关。第一个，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布5月份规模以上工业企业的利润同比下降 9.1%。大家都知道，这统计局的数据啊，那都是经过润色的。如果润色以后都下降了将近 10%， 实际上呢，也许已经下降了 20% 了。规模以上企业都这样，那些依附于他们吃饭的中小企业，甚至是那些小个体户呢，那就更惨了。因为最近在网络上呢，有人给发了个图，大家看一下啊，这是一个干小买卖的，应该是一个白领啊，觉得上班啊996当着牛马太亏，还不如自己当老板呢，把20-30年攒的钱就开了一家小店，这个是一家餐馆，上面写的很清楚，加盟失败已倾家荡产，告诉所有的人我已经倾家荡产了。可见呢，无论是大企业还是个人，在这样的环境下没有什么好日子过。那第二个数据更重要，中国富豪移民出去的比例呢，现在是全球领先，它超过了印度。咱们中国啊，已经是一个运出大国了。那第二呢是印度，第三是其他国家。我们的目的地呢有几个，第一个是阿联酋，应该是为了节税；第二个呢是美国啊，是创业机会；第三个是新加坡，这个也应该是出于节税的考虑。那富人走了，剩下呢就是贫困。当精英走了，剩下的就是庸众和暴民，所以说呢，这个就是恶性的循环。那第三件事啊，还是老川给我们贡献了一个大新闻，他呢又犯了老毛病，就是爱扯别人裤子。我们看这次啊，还是老对手哈梅内伊。首先呢，我们分享一下这个伊朗外长阿拉格齐。如果川普总统真心希望达成我们之间的协议，他就应该放下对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的不尊重和不可接受的语气，停止伤害他数千百万的忠实的追随者。这外交部长批评老川，那一定是老川说了不得体的话。我们来看看他到底说了什么。因为呢，这事儿啊，你也不能完全怪川普。因为哈梅内伊呢，他对外称说，我们狠狠地扇了美国总统一个耳光，他自己先挑事儿，而且还发了一个颇具争议的图片，说我们打赢了美国。你看这自由女神都给轰了啊！这对内宣传我们打赢了，而且是世界上唯一同时打败美国和以色列上的强国啊！这牛就吹成这样，那结果川普这脾气肯定不惯着他呀。川普发了一个长长的帖子，我捡重要的跟你说。川普回击哈梅内伊，我救了你一命，你非但不说声谢谢，还说要扇我耳光。为什么那个所谓的最高领袖哈梅内伊来自战乱中的伊朗，会如此公然而愚蠢地说他打赢了与以色列的战争？他明明知道自己在撒谎，那根本不是事实。作为一个虔诚的人，他不应该撒谎。他的国家被摧毁了，他的3个邪恶的核设施被彻底摧毁，而我确切地知道他的藏身地点。我不会让以色列或美国的武装部队，毫无疑问是世界上最伟大、最强大的力量，终结他的生命。是我救了他，救他免于一个非常丑陋和不名誉的死亡。他大可不必说，他大可说谢谢你，川普总统。事实上，在战争的最后阶段，我命令以色列召回一大批飞机，这些飞机真正飞向德黑兰，准备一场重击，也许是最后一击，这将造成极大的破坏，许多伊朗人会丧命。这本是会整个战争中最大规模的攻击。过去几天，我一直在努力推进解除制裁以及其他措施，这本可以让伊朗实现全面、快速、彻底的恢复，但制裁非常严厉。可结果呢，我却收到了充满愤怒、仇恨和厌恶的声明，于是我立刻终止了一切关于解除制裁的工作。伊朗必须重新融入世界秩序，否则情况只会越来越糟。他们总是愤怒、敌对、不满。现在看看这些都带来了什么？
一个被烧毁、炸毁的国家，没有未来；一个被摧毁的军队，一个糟糕的经济，以及到处都是死亡，他们已经没有希望，而情况只会更糟。我真希望伊朗人的领导人能明白，你用蜜糖往往比用醋得的更多。让我们祈求和平。这就是他的全文。说到底呢，是老川啊背着哈梅内伊自我吹嘘啊，惹毛了，以他的脾气啊，必然报复。那我们得出的结论啊，就是接下来不出半年，没准啊还要去再炸一次，咱们就拭目以待吧。第四件事还是美国的军火，这次我更正了一下，因为我们得到最新的消息，伊朗核设施，尤其是那个纳坦斯，它不是有3个眼儿吗？其实啊，只有1个是导弹眼，另外2个是出风口。我们看最新报道。据福克斯新闻，美国国防部长霍克塞斯称，在午夜之锤的轰炸行动中，第1枚钻地弹被用来撬开混凝土板块，然后其余5枚鱼贯而入。弹孔上的2个孔实际上是通风口，6枚钻地弹钻进了同一个钻孔，给地下核设施造成极大的破坏。也就是说，我们看的那图片那6个眼啊，实际上它是每个里边钻进去了6个，合计是12发，不是一共14发吗？另外2发呢放给其他地方了。那这个破坏啊，可就非常大了。那也侧面证明了美国的导航技术啊和这个精度啊还是在线的。最后一条，我们说一下，俄罗斯又坑害了自己的盟友兼客户，这次啊全被揭露了。那我们看德国之声的报道，6月28号，土耳其总理埃尔多安公开承认，俄罗斯引以为豪的 S-300导弹系统无法提供全面的防护。他实际上他买过，当时啊，无论是美国总统还是欧洲领导人们，都劝他：您作为北约成员国，怎么能用俄罗斯的武器啊？但无奈当时俄罗斯武器啊，确实报了一个低价，所以说土耳其就买了那么几套。现在他也说了，上当了，那些东西啊，无法提供防护。不光土耳其，伊朗啊，这次吃了个闷亏。他也说了啊，我们来看一下半岛电视台的报道，伊朗对俄制防空系统失望至极，防空网在此次战斗中表现糟糕，正促使伊朗重新考虑合作伙伴。在过去的10个月中，以俄制 S-300、400为主体的伊朗防空网络就已经被证明对以色列空军毫无作用。伊朗军方发觉，在进口的俄制先进防空导弹被击中后，就现出了原形，像所谓的相空中雷达，实际上只是罩了一个壳子，壳子下面依然是老式的雷达天线。一些伊朗专家表示，长期倚仗俄罗斯的军事合作是个重大的战略错误。俄罗斯既无能力，也无意愿帮助伊朗提升军事实力，特别是构建可靠的防空力量。这大俄吹嘘的武器啊，你别说它外销型不行了，它自己用的照样被无人机啊干掉。过去的半年，有大量的无人机炸了这个 S-300、S-400，所以说技术不行，这个也就露馅了。那曾经卖给印度的，卖给中国的，现在你也甭想着退货了啊，只能是吃个闷亏吧。好吧，这5个信息给大家分享完了。欢迎关注大卫观点频道，我们每天和你分享新闻背后的真相。好，明天见。